大家仔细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汽车博主教大家修车，他说这种声音几十块钱就能修好了。今天我就把他的发动机打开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只要几十块钱就能给它修好。你们看，这个车冒的是蓝烟，说明烧机油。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果然机油一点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发动机是带涡轮增压的，很有可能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然后把机油烧干了，造成发动机异响。其实这种情况是可以预防的，比如机油没有了，仪表上会有提示，这个茶壶灯就代表机油灯。现在说再多都没有用，先给它把发动机干下来吧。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，然后把防冻液放掉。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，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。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。轮胎拆掉之后，继续把车顶高，然后把机油放掉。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吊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。我们2月份修了6台发动机，所以现在比较熟练了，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先把排气管拆掉，然后拿给小刁师傅。等一下，它这个烧机油这么严重，3元很有可能堵住了。用内窥镜给它检查一下，从氧传感器这里插进去，这个中间的还好，但是边上的有一些堵住了，这样会影响发动机的油耗和动力。等车主来了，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加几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大部分车主都知道3元催化是用来净化尾气的，如果它堵住了，年检就会检不过，而且积碳会越积越多，越积越厚。把正时壳子拆掉，然后用撬棍把它撬出来，然后转动曲轴，找到正时记号。现在记号找到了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。下面还有一个，下面的在这里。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记号装就可以了。找到了就可以把链条拆掉了。它这个间隙好大呀。这个是可变气门技术。然后把缸盖拆掉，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积碳了。这积碳好严重啊，间隙也很大。如果把这些积碳除掉的话，汽车的油耗会降低很多。缸套上有一条线，这个是活塞环的缺口。现在就给它把活塞拆出来看看。这个是油底壳，里面有好多磨损的金属，这个不是铁的，所以就算把磁铁放在下面也吸不住。然后把大油底壳拆下来，开始捅活塞。好，快点！哎，小瓦已经拉了，用力锤一下。这个活塞环已经卡死了，4个活塞都要换掉。再检查一下曲轴，用手转起来还好，但仔细一看也是不行了。需要更换的我都用笔记下来了。活塞4件套、大修包、曲轴，这也不贵啊，才5000块钱。对了，还有个东西忘记了，就是这个涡轮增压，差点忘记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轴承间隙这么大，这个也要换掉，不然还得烧机油。今天来了一个自驾游的车主，到我这里有100多公里，中途不敢熄火，因为熄火就打不着了。第一个问题，发动机熄火就打不着。没电了。电瓶我也充电，然后我不是一个太阳能板吗？我有个储电瓶，我把那个接过来，今天早上接过来也弄不着。我估计是因为电瓶不行了，先用万用表给它量一下。电瓶有电，你这个有可能是马达坏了。第二个问题，方向盘抖，感觉很抖，很抖，很抖。就是在行驶的时候抖。对对对，就开了就很抖，很抖，很抖。第三个问题，刹车距离过长，刹不住。
这刹车片吗？对对，他是在网上买了之后去找他换就好了。好，那到时候给你换上。这个车的小问题很多，一个是刹车问题，还有一个是马达，还有一个是方向盘有点抖动。先和车主聊会儿，因为我也很向往和他一样的生活。哇塞，13年，现在25年了。2年，快2年了。哦，你是23年是吧？对对。那你一天跑多少公里？一般情况，比如到这个地方哈，我就把车停在这里，来回方圆100公里以内的我都踩自行车的。你也可以停在这里，然后你出去玩。我们这附近也是有挺多好玩的地方的，反正这一条路过去有很多玩的，就这一条路一直往前。那我给你检查一下马达啊。我要开始干活了。先用电瓶线直接连接电瓶和发动机，这样可以排除搭铁不良。但还是不行。现在把车子顶起来，检查马达。这根线是点火钥匙过来的，先量一下有没有电，再启动一下。10.6伏，电压稍微有点低，直接短接试试看。短接有反应，说明马达没坏。你这个车子的话，就是检查线路有点麻烦，就是你可能不是要出去旅游嘛，可能耽误你时间，所以我这边的话给你加个继电器怎么样？能加的就加，能换的就换。这样会比较快一点。对。继电器已经接好了，直接从马达上取的电。姚师傅帮我启动一下。好。打着了，还是这个方法快。没事，一起吃好了，已经买好了。我来的时候上面那个证就不进来的。我们吃完饭，然后再给你出去试一下刹车，好吧？好。饭吃饱了，现在出去试车。下雨了，它这个车玻璃看不清楚，不敢开快。这个玻璃上都是油膜，只能先找个地方给它清洗干净再试车。它这个玻璃洗不干净，越洗越脏。最近台风天气，一天要下好几次雨，不过还挺凉快的。开了一段路了，方向盘抖动是一点都没有感觉到。我感觉这个刹车也还可以啊，毕竟是个老面包车。现在先掉头回去吧。现在掉头回去看看车主怎么说。帅哥，你这个车子我刚刚给你试过了，开到60码的时候，这个方向盘是不会抖的。不会抖吗？对。然后的话就是开到70、80码的话可能会抖。刹车呢？刹车的话我感觉是正常的。正常的啊？对。那等一下我再帮你检查一下刹车片，如果说不用换的话就不需要换的。还有就是，如果停在斜坡上的话，我感觉手上拉的话，感觉还是会往前或者往后会溜一点点。会有点溜。对，感觉就是刹不紧。对，刚刚我也看到了。那我给你检查一下手刹吧。可以。先把手刹拉住，然后挂1档起步试试看。如果车子不熄火的话，就说明手刹不好。这个手刹确实不行。这个刹车片看着也还可以啊，这个刹车片还挺厚的。姚师傅，你帮我去拉一下手刹，好吧？能拉到底吗？能呀。重不重？重啊。刹车骨都拆掉了，这个手刹还这么重，肯定是手刹线生锈了。你这个手刹线要订货，你愿意等吗？因为订货的话时间太长，手刹就不修了。这个刹车片还挺厚的，这不需要换，只换了浪费了。就是这个手刹线生锈了，先给它装回去。车主说不是刹车片的问题，就先不修了。收50块吧。本来我们是收80的，没事，反正粉丝嘛。你这么大老远的跑过来，没关系没关系。拜拜，谢谢。等我有时间了，我也像你一样出去旅游。有可能哦。快点让一下！哇，好多泡泡呀！我回去也要给我的车装一个。
就是这个东西，终于买到了，100多块钱。今天我就教你们如何安装，装好了之后，我再开到街上去转一圈，看看回头率怎么样。这个是水壶，这个是水管，这个是喷头2个，这个是控制器，然后这个就是开孔器，就这些配件。接下来我把后杠拆掉，然后在后杠上面开2个孔，先把这个拖车钩拆掉。然后把固定保险杠的螺丝拆掉，然后用胶带固定打孔的位置。现在开始打孔。小兰，你在干嘛？你的敞开300还没修好吗？这个车早就修好了，我再给它装一个泡泡机。你们5一要放假吗？肯定要放假啦，不过我们有人会轮流上班。走，看一下我的车，我怕你们5一没有时间。你的车怎么啦？玻璃刮不干净，我5一节带家人出去啊，感觉挺危险的。那是挺危险的，我给你看一下吧。你这个是小问题，从车里面就能很明显的看到。你说的应该就是这个，还有这个。现在继续打孔，然后把橡皮套先塞进去，然后把喷头从里面塞出来。2个喷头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开始接水壶、接水管。先把保险杠放到后面去。小兰，那我先走了。好的，拜拜。现在把泡沫板拿出来，这管子和线还挺多的，一共有6根，从这里穿下去，把管子拉下来。然后把管子接上，一个喷头接2个管子，还有一个插头，然后用扎带把它固定起来，把保险杠装上。打算把开关接到后雨刮器上面，到时候后雨刮器一开，这个下面就会吐泡泡。把门板拆掉。现在用试灯量一下，看看哪根线有电，就是这根线。把泡泡机的线和雨刮器接在一起，然后把门板装上。现在加一点点泡泡浓缩液，再加一点自来水，然后把盖子扭紧，摇晃几下，然后把它塞到这里面。还有1瓶，2瓶应该可以用1个星期。我现在上车测试一下，你们看我做的成不成功？打开后雨刷，小兰成功了，出泡泡了，好多泡泡。哇，这也太好看了！小雕，我们一起把车开去街上，看看别人是什么反应。好。点火，有点吓人。这个轮胎弄了很长时间，打气打不上来了。是不是尺寸不对？尺寸对的。现在用这个划清试一下。点火，有点吓人。哎，这怎么？刚刚已经鼓起来了，但是又下去了。把这个气门芯装上，再来试一遍。再来一遍。这怎么不管用啊？这次再多喷一点试一下。还是不行，刚刚那一下下面已经到位了，现在轮胎有点烫。我估计是刚刚爆了一次，轮胎内部氧气不足，所以后面就不会爆了。现在把轮胎扒掉，换新的空气试试。再来最后一遍。好，来吧。这还是不行。塑料袋的办法也试过了，一点用都没有，该怎么办啊？现在让小黄去找那个流动补胎的试试看。小黄回来了，充满气回来了。今天我在用水的时候发现这个井里面出来的水非常冰凉，于是我用温度计测来一下，居然才19度。我当时瞬间就想到了，如果能用这个水做成一个冷风机的话，那效果肯定和空调差不多，1年得省不少电费，这也算是一个伟大的发明了。
但是我在网上搜了一下，早就已经有很多人在做了。于是我今天也抽时间出来做一个，大概需要用到的材料我也准备好了：水管、抽水泵、汽车上的水箱散热器、手搓的 C4 电池。正当我要把水泵放进去的时候，这时候来了一个车，毕竟修车才是我的收入来源，客户是上帝，我要先服务顾客去了。原来车主是因为发动机亮故障灯了，过来检查一下。但是发动机看起来还比较正常，需要用电脑检测。我平时检查故障都是用的这个万确宝，它连接上手机就可以用，所以车主们都可以买一个，自己就可以检测自己爱车是否有故障，像发动机、变速箱、ABS 安全气囊都可以检测，同时也可以检测节气门、电瓶寿命等等。故障检测出来了，混合气体过稀，这个故障一般都是燃烧不好或者进气管漏气。我加了一提燃油宝，然后没才多长时间，那个故障就亮了。加了燃油宝，那应该是加了燃油宝引起的。我先给你把这个故障清除掉。它这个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开一段时间就会恢复正常了。不过知道自己的车是什么故障了，开起来也会放心一些。拜拜，兄弟们有需要的话也可以在我这里买一个。车子的问题解决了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制作井水空调。井水空调已经做好了，现在我接上这个插头，井水就会开始循环。这个水咱们也不能浪费，把它塞回井里面可以循环使用。房间里面我装了这个水箱，接上电瓶风扇就开始运转。但是噪音太大，我后来换成了家用风扇，吹出来的风够用。把窗户和门都关上，水箱表面已经有水珠了，用温度计测一下。27度、26度、24度、22度、22度是最低温度了，整体来说还是挺凉快的。我要是早知道这么好用的话，我都能省几百块钱电费了。就是这个车，欠我的钱不给。哎，你好，你知道这个车的主人住哪里吗？这是刘老板的车，他家住在那边58号。好的，谢谢。这里就是58号了。刘老板，我老公不在，你有什么事？刘老板不在，我和他老婆说了，他欠我1万块钱的事情。我老公下午5点回来，他回来之后我让他去修理厂把钱给你。可以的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小兰，你怎么不早点来呀？这个车主啊刚刚走。车主和你说了些什么？他说他这个车不卖，要放在我们这里修。那就修吧，修好也能挣个几千块钱。今天我们主要修这个大梁，看看能不能给它拉出来。如果拉不出来的话，咱们直接就把这个给它换掉。在拉之前，我要先把里面这个工作台拆掉。老婆回来了。今天那个修车的来了。他怎么找到我们家的呀？不知道，你赶紧把钱给他吧。这个安全气囊放好，还可以修复。把方向盘拆掉，放在筐子里面。这个壳子破了一个，需要换掉了。然后就开始拆仪表。这个仪表还是好的，还好没撞坏，我要把它放好。然后开始拆导航，后面还有几根线。它这个导航也是好的，也要把它放好。这个是杂物箱，然后把几颗固定工作台的螺丝拆掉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这个仪表台是我拆过最轻的一个。小兰，快看，这是什么？哎，这里面怎么会有一个打火机呢？应该是车主夏天放在车里面晒爆了掉下去的。那这个也太危险了。马上夏天就来了，建议大家不要把车停在太阳下面暴晒。如果说实在没有地方停的话，建议大家买一把这样的遮阳伞，这个使用起来特别方便，直接把它打开，放在挡风玻璃这里，然后把遮阳板拿下来卡住，这样就不怕太阳暴晒了，也不怕方向盘烫手、座椅烫屁股了。去年夏天的时候我做过测试，当车外温度38度的时候，车内温度可以达到70多度、80多度。像汽车工作台都是塑料的，很多座椅都是皮革的，长时间经过太阳暴晒还会加速老化，所以大家可以去我视频下方买一把这样的遮阳伞。现在我要开始做钣金了，这个钩子就是我用来做钣金的，另外一头挂在那个柱子上。完了，下雨了，先把车推到里面去。记住，你到地方把钱还给人家，不要跟人家吵架。好的，知道了。
现在雨停了，再把小汽车推出来。这个车下面没有挂钩，我打算用这个钢丝绳把它套在元宝梁上面，然后从前面拉到后面去，最后把钩子勾上，这样后面也算是固定住了。前面的话就挂一个葫芦，然后调整链条的长度，然后勾在大梁上，像这样慢慢的把大梁拉出来。没想到这个车虽然小，大梁却这么硬。不能拉了，这个钢筋快承受不了了。用锤子震动一下，防止回弹。这个车的大梁实在太硬了，我打算使用氧气把它烘一烘，然后再拉。差不多了，再烧就融化了。我的天哪！出了点小意外，钢丝绳断了，要换一根更粗的钢丝绳了。再接着干，同样也是用氧气先烧一烧。感觉还是没有拉直啊，不过比之前的好多了。现在使用绝招液压千斤顶。小兰，你看刘老板来了。他应该是来还钱的。刘老板终于来了，这次他把钱还给我了，以后我们这里修车再也不赊账了。调整心态，继续修车，还是这个工具管用，轻轻一顶就出来了。现在外面又在下雨了，今天就先做成这个样子。因为做钣金需要很多新配件来对比位置，所以现在要等新的元宝梁还有防撞梁。等新的到了，我再对一下位置。让我们一起期待修复后的样子吧。对了，视频下方的遮阳伞你们可以看看。嘿，你在干嘛？小兰，你来了，这个车是我的。哦，原来你是车主啊！听说你想把这个车卖给我。我先了解一下，这个车维修的话要多少钱？这个要拆掉之后才知道。那你给我拆掉看看，超过2万块钱的话，我就不打算修了，我把它卖给你。这个新车多少钱啊？新车5万8，去年3月份才买的，刚好1年。好的，那我先给你统计一下价格。这个轮胎是不是爆胎了？我先充点气，看看能不能充进去。这里在漏气，用千斤顶把轮胎顶起来试试。现在可以了，这个轮胎可以不用换。现在能看到的我都帮你记下来了。我先问一下价格多少钱，等他把价格报给我，我再给你把电机拆掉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什么坏的。好的，那你再帮我看一下那个车。早上有点下雨，这个玻璃越刮越脏，你帮我看一下是玻璃的问题还是乳刮片的问题？你看到了没有？这种白乎乎的东西只有下雨天才有，或者喷点水也会有。这个就是玻璃上有油膜。那这个要怎么办？这个很正常的，一般车子在路上行驶1个月左右就会产生油膜，所以我经常给大家推荐这一款玻璃油膜去除剂。这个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，多喷一点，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，直到把油膜擦干净为止。擦过之后，两边看起来都是不一样的。乳刮片上面也要喷一点，这个上面也会隐藏油膜。好了，你再喷水刮试一下。好的。可以了，干净了，这边没有油膜，那边还有油膜。粉丝们也可以往自己的车玻璃上喷点水刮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油膜。如果有的话，就去我视频下方买1瓶吧，这1瓶分量很足，用个1年没有问题。配件的价格出来了，才1万多块钱，加上20%的话，也才1万2。那我现在给你把电机拆下来看一下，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地方坏了，然后再给你总的算一下工时费、钣金费还有喷漆费。还有这么多费用了，那你先拆下来看看吧。现在我要把这个车的高压电端掉才能维修，绝缘手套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这个车好奇怪，我找了一圈都没有找到断电开关，只能到车下面去给它把电池总线拔掉。这根黄色的就是电源总线，把它拔掉。
这2根线好粗啊！拔掉之后再维修就安全了。这个手套也没有必要戴了。然后把这些乱七八糟的拆掉。这个是机盖锁，这个是空调散热器总成，它这里面还有一点防冻液，应该是给电机散热的。这个螺丝卡住了，用锤子把它砸开，然后把这个盒子拆掉。后面还有一排高压线，不过电源线已经拔掉了，我不怕了。这个应该很贵，我把它放到车里面。这个看起来有点像充电的，后面油箱盖那里也有一个，把它拆掉放起来，然后把这个支架拿出来，这个支架也要换一个。这个就是电机，现在我要把电机拆掉。拆电机就和拆发动机差不多的，两边轮胎都要拆掉，但还是要比拆发动机简单一点。把减震器的螺丝拆掉，然后把半轴取出来，这个半轴好细啊，就像老年代步车的一样。然后把吊机推过来，把电机调出来。小兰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就是电机啊，动力总成。那你总共帮我算一下要多少钱？这都26000多了呀。是的，这个只是预估的价格。要不我2万块钱卖给你嘛？我不要，你这个车新车5万多，二手车应该也就4万多块钱吧。